这要不要量？要不要量？要。你当我裁判是摆设是吧？要量。放给你让我的尺变成了摆设，有没有问题啊？我打的准也有错吗？有错。那我放这儿干嘛呢？我请问我这个尺放这儿干嘛？我一开始。感谢大哥送的礼物，感谢大哥，欢迎大哥们进直播间。这是啥？这什么意思？还不对我的，这你还不对我的屁股啊！不行，这个要不要量？这球应该要量。这个稍微量一下啊。裁判，我能不能擦个球？先往哪儿擦？欢迎71253大哥，欢迎烟海苦雨大哥进直播间。往这擦。在这儿是吧？嗯。你刚才是在这儿？是的。欢迎路过耳语大哥进入直播间。够不到。你打呗。哎呀！王伟。是吗？大定觉得太丑了，这个定让我受不了。这是个大定。